掌欢迎孙淑媚小姐。耶！大家捌看过《乌鸦会》这出戏无？啊，你嘛会晓唱《乌鸦会》这条歌哈？跟我唱好吧？好，开始啊！乌鸦会，乌鸦会，大声嘞！情的，甲今日的天气同款。是，你这个阿弥啊吼，过去咱听伊唱歌啦，啊是要讲戏啊，演甲遮尼啊好。哇，你将来不得了啊！谢谢。金曲奖有你的份，金钟奖有你的份，金马奖拢当好着好唔好？嘿嘿。多谢。希望有这个缘分，因为得奖这种东西啊，我刚刚也是非常主观的，有人介意嘛，有人无介意啊。你边啊迄个唔捌得过奖，你就要较认真嘞。啊！我的功力，你讲过来啊！啊，不过我听讲，鹏哥最近要拍一部戏，要做导演。啊对对。我刚每当去客串，你要拍棒球的嘛？啊对对对。我当做一条球。你去做去滚啊嘞！
你这样你散去做滚啊都好啦，滚啊都好嘛。没啦，其实哦，碰口拢有咧给你摄像。其实呢，顶年呢，伊出来带一片风景走，对，本场就是呢，要请你去做女主角。哎，哎，别演小脑萎缩，我拍演的，你看伊外形啦。哎，我若无化妆，应该是足成的哦。无啦无啦，大伯阿伯，大家有机会，好好努力拍片。是，哎呀，今仔日来到这，拄着咱三立电视台的声音哦，咱台湾台的声音，你唯一就是一个好的歌声，贡献了大家。是，好，无问题。东阳家师妹合唱者，好。歌仔你想唱什么歌？一首很好听，他跟王世贤大哥唱的《云中月圆》。哦，这不好唱哦。嘿，对，无好唱。在尽量，在地吼，在地，在地来民主哦，破声来，在地，吹起来，云中月圆。太好诶！你这个角色扮演个如此的适当咧，谢谢。来来来来来，那条什么？那条流星雨嘛。流星雨。啊，流星雨。然后伊嘛是乌鸦会片头曲。哦，流星雨，这我研究外久咧。我个人冇冇演呐。真的。带你去看流星雨落在地球上。没这条啦。是这条吗？你讲的是言承旭哦。哎，我是言承旭。我高雄在地嘿。唔是啦。唔是这条，啊唔是这条，安尼我知。一粒流星流对彼边，人有国语，也有台语。安尼我知。一颗流星，你个头啦！你唔捌你点点？安尼我知。转心的，安尼我知。你个知？流星，人人。好啦好啦，谢。哎呦，谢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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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真的呢，是流星雨的哈。来，先买俾你手机地瓜。叫做流星雨，那也要对唱的朋友就算好啊，好不好？我来加关心啦，哈，来，共同来欣赏流星雨。
手。